相信大家如果有关注 Bryson， 大家都应该知道他的频道刚刚突破一迷恋订阅者。Oh my god， 恭喜你啊，真的是恭喜你啊！其实，在破一迷恋的过程中，我和他都做了很多事情，比如说。你们应该知道，一个 YouTube 频道如果突破一迷恋订阅者， YouTube 都会送他一个金奖牌。Bryson 也收到一个了。哇！哇！可是为了感恩和感谢 Bryson， 我打算，我想到一个 idea 就是啊，因为他是一迷恋 subscriber 嘛，我去买一迷恋地摊头的。你买到咩？有很多，贵哦。对。要不然这样子啊，我觉得啊，你把你不要再给他了。还是你可以唱首歌给他。他不会什么啊？那是我不唱歌。还有什么？哦，我想到了，巨大配把灯就是全世界最大的配把灯，弄一个大大个，像一个房间这样大，懂不懂？但是哦，他们呢不止哦，那要加饭来。这样我们做小个一点的，小个一点，大概这个算是可以啊，可以啊，没问题啊。我们要自己底下一个很特别的一个底下，一定要很特别的，很美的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我突然有一个想法。哦，要不然我们把他的影片的全部汤给混合在一起，弄一个金色的配把灯，这样都有他的 logo 啊，他的名字啊，那他一家人的照片在里面。OK， 那你设计好呗，有时间设计先啦，设计好了那个脖子留吗？哎，你这样做了一点，来，我做一个。现在我们要带着这个去见那个人，去做那个 YouTube 牌。就是这间店，他为了我们而开这间店。OK， 就是这个，这个金色的部分要凸进去，要凹进去，凹进去，然后这个三角形要凸出来，可以啊，没问题。然后那个金色，这个我们不会用这个了，金色，我们用我们的金色。你看哪家给到了啊？哎，这个金色啊。如果你要，我就现在开始做了。OK， 行，可以吗？哇，弄好了，你看，是不是很美嘞？谢谢安哥帮我弄。OK， 完成。Bryson 的家，然后我们已经包好了，你们看。Okay, 现在呢，我们要偷偷放这个礼物在他家外面，然后按叮咚，然后我们去并在一个地方，看一下他出来的时候看到这种东西的时候有什么反应。这个已经包这么美，我们要给他自己开。现在我们去他家的门口，现在我们找一个地方并，他们应该看不到这样子。哇，出来了，出来了！哎，这个到底是什么来的嘞？拿进去了。现在我们要偷偷闯进他的家。哎 ，Hello， 来，那我们今天来这边做什么？让我垫脚。讲一下我们来这边做什么？我知道，是那块的东西。啊，那块东西，那东西那个是什么？真的东西啊！哎，可以，加你们，过来，你们刚才有在外面？是，我们偷拍你，让我有点兴奋。OK， 原来你猜一下这个是什么？我感觉这里有一点我的影片。哎呀，你还没有做完哦！哎呀，那个准备好拍了吗？准备好，来，准备好了。OK 啦，到底是什么呢？哦，这个，没做呢。早上你做。很久没有看到你们了。OK， 过关过关。OK， 过关过关过关。
OK， 不会啊。真是要开啊！真是要开啊！哇，你慢哦，你开到。那你现在开枪，你不怕吗？啊，你这个你不开这样子。你喜欢吗？我很喜欢。这个是你每一个thumbnail，我全部你自己打出来的，你每一个影片的thumbnail都在里面。一million subscriber的礼物，无价。这个，我讲的，你们是陪我成长的，这个一百个。OK， 来出一个感动音乐。其实我在这二十多年来认识你，这样17吧，我17，18。其实这十七年，这八年以来认识你，我今天想跟你讲，因为我就是你叫我讲 ending 影片。如果没有你，就没有现在的我。这样，在这个 YouTube 开启了四年来。你也在陪我成长。对啊，对，到处都恭喜你破一米的对人，恭喜你，恭喜，正式恭喜你，谢谢大家。我们从小成长到大，我们是有很少说乖乖破一米。我们其实哦，一开始啊，我的前任一开始啊，是我们三个一起，还是我在开这个前任之前哦，我们开一个对对对，他怎么做大众哥？所以我要开始我的前任也是因为啊你们的提议，就是我们先做那个 music plan， 那我就想，要不然我可以继续开，对，我现在就在拿，行，拜拜，恭喜你 ，OK，拜拜。这个，这个就剪出来，然后打就叭叭叭，这样子哦。哦，明白吧？哎，不错，拿来剪，然后叭叭叭，我剪了，然后叭叭叭，这样子哦。观众也会明白啊。哒哒，是我们送给凯翔的，把凯翔做了。哎呦，这样好看吗？好看。作品里面给多少分？100分啊！哈哈哈哈哈。我马上发去我房间。我觉得我要先拿这个。哦，这个丢掉了，来这个，这个没有用啦。哎，这个我还没有看呢，这个我还没有看呢。他们还没有真正看过。哇，哎，没有啊，其实这个更划算。就算这个有多美都好，还是比不到这个。对，这个是我自己 customize 的限量版的，对，限量版的一个就一个吧。哦，刚刚好。你每天在床上这边起身都是。哇！对，一件新的开始。影片就到这里，在这里我再次恭喜 Bryson 破1000000的订阅者。其实我拍这个影片是为了要感谢 Bryson， 因为我拍 YouTube 的原因也是因为他让我接触拍摄，是他教我怎么 edit 影片 edit thumbnail， 所以没有他就没有今天的我。谢谢你师傅。最后我要感谢 iMemory Booth 帮我完成这个 YouTube play button。如果你们也是想要做类似这样子的东西的话，你们也是可以去找他们，这个就是他们的 Instagram。还有我要在这边祝大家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的话，记得要 like 和 subscribe 我的 YouTube 频道，还不要忘记打开那个小铃铛，还不要忘记 share 给你的朋友看，我们下个影片再见，拜拜。